老师，最近一段时间我们都是一直在评论这个康有为的广义周双集。那么在读到这本书的时候，有一段话呢是直接涉及到欧阳询的。我们都知道您是这方面的欧阳询欧书的这个专家学者。那么我想把这段话呢向您请教一下，也同时呢把这段话介绍给大家啊。这段话是这样说的：始兴王碑，意象雄强，其源溢出卫士，若结体俊密，行笔英锐，只与绿庚皇甫军碑无二，乃知绿庚专学此碑，斗忌为绿庚师北齐流民，岂流民亦师此焉？凡后世学欧书者，皆其孙曾也。田老师，这段话讲的是什么意思呀？我想你也基本看明白了。嗯，因为你要向我谈这个问题嘛，因为你知道是涉及到欧阳询。对，大家知道欧阳询呢官职呢是太子律更令。这个问题呢我们以前也说过，再向大家强调一下，这个要念律更是个官职，不要念成帅更啊。所以呢这个一般的后世的学者们都称呼欧阳询，就是简称律庚，或称信本，还有称渤海等等。这点呢，将来我们还要谈到这个话题，就是说你学习书法，特别读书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到后人称呼欧阳询很少直接称呼欧阳询，都是称呼他的字或者信本，这是他的字，或称呼他的官职啊，律庚、渤海等等。所以这里边呢，这个康有为对大量的书家都是只称字、称官职，或者称他的这个以地名来称为这个人，比如说楚河南，啊，这个赵无兴，因为赵孟頫是无兴人嘛，这个褚遂良是河南人，因为楚河南、赵无兴等等，欧阳渤海，因为他做过这个渤海南嘛，做过这个有这个官职，这简称律庚，就是说的欧阳询，啊，这段话呢，我很早也注意过，就说。谈到康有为的广义周双集啊，常常使我们感觉到就是谈问题啊，就是过于的绝对武断偏激。比如说这段话就是他武断偏激的一个典型之处。为什么呢？因为欧阳询是学谁的？欧阳询从小他的书学的基础主要先是学江左，虽然他的父亲叫这个欧阳诃，但是我们并没有从史书见到说少年的时候他就怎么攻书法，不知道。但是呢他跟着的这个后来养父江总，大家注意这个人啊，江总，这就是他的名字，姓江名总。这个江总是什么时候的人呢？陈朝时候人，就是晋朝以后的宋齐梁陈，哎，最后隋朝打败陈朝统一全国嘛。那么就在陈朝的时候，在陈朝时江总做过呀官职到中书令。中书令这个人的不管是书法还是诗词各方面都非常的好。当欧阳询的家里被抄，因为他父亲欧阳诃谋反嘛，谋反被诛，我在前面已经介绍过的家庭身这个身世过程。欧阳询13岁的时候就逃到了江总家里，被江总把他隐匿起来，所以才幸免于难。结果除了欧阳询之外，欧阳询的全家都被这个陈朝的皇帝杀掉了，全家抄斩，户灭九族，欧阳询幸免于难，他就藏到这个江总家里边。因为江总和欧阳询的父亲欧阳诃是至交，所以就冒着风险把欧阳询给收留下来了，然后交以书记。这个史书反复的说这一句，就是交以书记。就是教习他书法。那么江总是个什么人？江总就是学习王羲之在陈朝时的一个代表人物。
他学习汪希之、汪献之，水平相当的好，诗词水平又非常之高啊。主要是说诗，说诗啊，这说词还谈不到，是在诗的方面水平相当的高，所以他的书法和诗文都非常好，就直接影响欧阳询。而且欧阳询从13岁跟他在一起，到进驻长安的时候33岁，等于欧阳询跟了他20年。可大家不要忘记，这20年不得了啊，是人生学习的黄金时代，也是欧阳询的书法和诗文这个正是突飞猛进的阶段，基础启蒙等等都在这20年。因此说欧阳询学习汪希之、汪献之，史书有大量的记载说他学习汪希之、汪献之，实际上主要是通过江总，比如他家里有很多的汪希之、汪献之的真迹等等，他学习。那么同时他和江总学习的书法也是西线这个系统，因此我们证明欧阳询的基础是二王，这是底线。另外一个就提到了刘民，就刚才这个你念的这段当中，康有为提到这个刘民，刘民是北齐人，北齐人，应该是北人。刘民呢，又是学汪希之的一个人，所以在这个窦记呀、啊，窦记是唐代的一个书学评论家，非常有名，他写了一本书叫《述书赋》嘛，写得非常之好。他在这本书就提到欧阳询的当年呢，向北齐的刘民学过书法。刘民，那么这些史书所见证的都是这些东西。那么还有这个史书记载的，就是欧阳询呢学过索敬的书法，虽然他没有见过索敬，见到过索敬的碑文，然后欧阳询就在碑文这个旁边不走，甚至寝食俱废3天离去。本来看了一遍之后牵着马过去看了一遍，然后走了之后又返回头来又再看，再看再好，走了又回来，走了又回来，走不几步就再回来看，最后索性不走了，把马往这一扔，自己就席地而坐在这里，就是日夜守候着碑3天3夜。那么就说欧阳询一定是对索敬的书法那是推着背之，所以我们谈到说欧阳询学习过谁，一定有史料依据。于是我们在这里就是请问了康有为，你说欧阳询学史姓汪碑，你根据什么来的？你有什么历史根据？没有，完全是凭着主观武断的判断。他所判断的什么呢？他就看到史姓汪碑啊，特别跟欧阳询的黄埔弹君碑啊，这个形体很接近。实际真的接近吗？并不完全接近，只是某些地方有相似之处。那么我们就得向大家谈谈这个史姓汪碑是个什么碑。大家都往外一提到碑的话，就想到北碑、魏碑。实际上呢，这个史姓汪碑是南碑，是南方人，这个人叫贝义渊，他写的。贝义渊，这个人名字一般的书法界人很不熟悉，他知道史兴汪碑这个碑，就知道作者是贝义渊写的。因此说呢，贝义渊这个是这个书法成书期应该是在宋齐梁陈梁的时候，他是那个时代的人，书法确实非常好，但是写这个碑的时间年月现在不好考证。当这个康有为见到贝渊写的这个史兴王碑，再把这个碑名字写下来啊，这是个简称啊，应该是还有很多的字数，回来大家只要见到这个名字就能找到这个碑，史兴王碑。那么康有为呢见到这个碑之后，发现字迹跟欧阳询有很多接近的地方，又想到地缘因素。什么叫地缘因素？因为欧阳询是南方人嘛，是吧，所以
他就想到了欧阳询是南方人，被冤呢又是南方人，这个碑呢又建立在南方，因此他就从地缘因素上考虑欧阳询是薛习被冤的时间王碑出身，因此这些判断都不准。尽管欧阳询当小的时候是这个生长在南方广州嘛，他父亲是广州刺史嘛，但是13岁以后他就离开了这个广东，一直是跟着江总在读书啊。所以这个事件当中说他学习史前王碑牵扯的地缘因素也是不准的，因此我们把这点要说明白。但是他武断到什么程度呢？你刚才念的这一段，这是其中一段，大家读过《广义州双集》都看到过，后面很多绝句诗，就是康有为啊论书绝句啊，有很多很多，其中有一首也是专门论述说欧阳询呢、啊、直接学习这个被冤的，就是学史前王碑的。我们现在呢就把这首诗拿出来给大家一起看一看。为了节约呢广大网友的这个时间，我们呢现在提前啊把这个康有为的这首诗呢抄录下来给大家看一看啊。我来先念一遍啊：咸力森森要几言，始兴王碑遍中传，绿灯复出书名善，谁是先师被一冤。这是康有为的诗，我们稍作一点解释啊。这个第一字念先，就金字旁一个舌头的舌，有人念阔，有人念田，都念错了。这个字念先，代表锐利，一般是指宝剑。先力森森呐、啊，就是宝剑的寒光冷森森的。要几言，这个言字是短矛，就是我们所平常说的这个是丈八蛇矛，这个矛盾这个矛字，这个言字是短矛，比较短的这个矛戟，所以他在说史兴王碑这个字啊出来之后啊，像宝剑一样的锋利，像这个戟呀、啊、矛啊一样的尖锐坚强挺硬，是称赞史兴王碑的书法是这么好。然后他说史兴王碑遍中传，这是什么意思呢？他说史兴王碑啊这个书法已经改变了中游的那个固定的那种技法，因为后世学楷书的人大部分都学中游的宣示表等等，所以他说史兴王碑呢变法了，改变了中游的那种技法，也传留在了后世啊。这是称赞史兴王碑啊，先例森森要几言，史兴王碑遍中传。后边他这两句话注意看啊，他说绿更复出书名善，虽是先师被已冤。他说欧阳询呢后来啊书名这么重，引起了这么多人的关注，实际上呢他最早学习的老师就是被已冤。从头到尾论述这么多，根本不谈出处，就是一家判断，所以显得非常的武断。我们现在把被冤的史兴王碑局部拿出来给大家看一看。康有为说这些字迹与欧阳询的黄甫钧碑无二，就是一模一样的，又说的这么绝对，我们拿出来让大家看一看，是这样吗？好，我们展示一份材料，大家请过目看一看。这是一点局部，因为这个碑石啊残缺的非常厉害，所以我请摄像师呢把镜头拉近一点让大家看清楚，但即使这样的话不会看得十分清楚。这是呢南朝梁被已冤楷书史兴王碑局部，大家看一看这些字迹，基本上就是啊这个碑石的那种写法，方笔啊非常的坚硬，棱角突出。你说跟这个黄甫钧碑有相近之处，只能说某些方面
或多或少有一点，实际上差异很大。但是康有为就一口断定，就是欧阳兄就是写被冤的，而且又武断地说，不是窦记说他学流民吗？他说流民呢、啊、也是学被冤的。你想这么主观武断，毫没有点根据的，就在这里随便一说，为了说明碑石的这个意义，夸大碑石的作用，就是如此的牵强附会。尤其是康有为的最后一句话，使我们有时候感到啼笑皆非。他说呀，凡是学欧书者都是始兴汪碑，也就是被冤的徒子徒孙。因为你学欧书、啊、等于是间接着学始兴汪碑了，因为欧阳兄是学始兴汪碑的嘛。因此他说，凡是后世学欧书的人，那就都是被冤的孙曾。孙曾就是我前面讲过了，孙子的儿子是曾孙，曾孙的儿子宣孙，就是都是这个晚生下辈，都是后代人而已。所以这些个话呀，我们都能看到康有为不遗余力的声嘶力竭的为这个碑石在呐喊，强把欧阳询也拉到这个始终是学习魏碑北碑的人，或者是学习南碑的人。一句话，他不是写什么王羲之王献之的。为什么呢？因为康有为是学习欧阳询书法起家的人，他对欧阳询的字呢有非常的满意。我说了，他对薛悫的这批人都是大肆的攻击，而都有对欧阳询始终是比较客气的。那么客气到最后怎么办呢？把欧阳询也拉到这个碑学这个体系里来，是这样的，为自己这本《广益州双集》呢更增添一点说服力，实际上未免有些滑稽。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每日一字。朋友们，今天我们向大家介绍一个墨字，这个墨就是笔墨的墨，也是根据广大网友的要求啊，把这个墨字向大家用楷青草三种书体做一个介绍。我们先用楷书写下这个墨字的规范写法。大家注意看，这种写法是欧阳询啊，他在《愚公公》当中这样处理这个字，这个墨字。应该说这种写法很美观，但是呢，另外的书家还有另外一种写法也很漂亮。因此我们在学习书法当中，既要在一个短时间之内或者在相当长的时间当中盯住意架，把它学会、学深、学透，但是同时又要兼顾到诸子百家。其他的一些书法家有很好的东西，也需要借鉴。这当然在初学者那里，应该是在教师的这个指点下啊，在做这些个借鉴工作，不然的话，你就是盲人骑瞎马。所以我们在学习这个墨字的时候，欧阳询啊，就是这样写本来很好，但是我们同时发现另外其他的一些书法家有这样写的。注意看，欧阳询这一横是长出来的，但是也有的书法家写的很短，然后把四点放出来。这两种写法都是合理的，都是伸缩有度，所以大家写的时候要注意这两种写法都可以啊。
即使你是学习欧阳询字的人，你也不一定照搬。何况欧阳询有时候也有他的变化的时候，所以呢，你只是把这个法则要掌握好。至于说这里临时的处理某些变化，都应该是这个有随意性，在不失法度原则的前提之下，都有它的灵活性和随意性。我们再要向大家介绍的是说，也有的书家在写这个墨字的时候呢，有一种异体的写法。写完一横两横，然后这写成撇儿，这边写成捺，一边点一点儿，中间再写个土，这也是这个墨字，大家知道一下就行。还有的呢，就是少写一横，就上边就写一横，然后这就撇出来，这样写的也有。所以呢，在古碑帖当中写法很多，但是我仍然希望大家按照我前面两种介绍的，那么我们现在用楷书再把欧阳询的这个写法向大家重点的介绍一下。横要长，四点要宽放，下方这样写一个土字。其实我们这样写，大体上应该是欧阳询的这个结构。我们如果再细致的严格一点，发现欧阳询在这里边还有小的技巧。好的，我们尽量的依据欧阳询的原型向大家介绍一下，当然不可能十分的相似。这是上边基本是一种形状，这是那一长横，然后写成长，注意这四个点，它点法，左边点很靠外，是这样斜视的，向外啊，向外这样，然后中间这两个点，你看，写的非常的对称，左右，然后这个土字呢，这中间这竖笔写的很居中，应该这是欧阳询啊最基本的写法。我们在初学这个楷书的时候，一定亦步亦趋的跟着前辈书家走，你不要在一边学习了一边三心二意，他写的可能不对吧，我给改一改吧，我再创新一下吧，我再调整一下吧，你有这种心态是不健康的。你一定把它拿到手，彻底的学会它，然后你在长时间当中审视它，看它有没有问题，如果有问题你再修改，也不必要非得要拿出自己，我必须要表现出这是我写的字而不是别人写的字。其实在书法当中，你细观这个书法史，你就知道大家的总体目的不是我像不像你，而是好不好。如果人家写得好，就要学习人家，像有什么不好呢？见贤思齐有什么不对呢？所以书法上在审美角度上跟其他的艺术是不相同的，这是必须向大家讲清的一个道理。好，我们大家看一看这个字的行书写法。行书写法大体有两种，一种是这样，注意笔顺不同，然后下边只点三个点，
写这个。下边这个图字可以这样写，也可以这样写。那么再写一遍看。这样写也可以，这是常见的一种写法。还有一种呢，笔顺不相同。注意看，到这儿来，一、二、三、四，一直写完了，这个连续的五个横画等于是，然后下边这一笔出来，探出一点之后，一、二、三，这两点在这个竖笔的左边，右笔最后的一点在竖笔的右边，实际上在表明这是四个点，只是上面那竖下来就代表了一个点，然后在这地方拐弯。这两种写法写好了都是好看的。我们再来看看第二种，再唱第一种，这两种是都可以的。好的，我们向大家再介绍一下这个字的草书写法。墨字的草书写法有很多种，我们主要向大家介绍两种。拐过来，调笔起来，这样，一二三，这是一种。更简约的是把这个四点减去，用里字最后的长横来一笔两带，是这样。这个简约，我提倡这种写法，啊，也看得出是个墨字来，而且还有简约。再看一下。挑起来，长，然后竖笔过来，这样转过来，这种写法。但是我们介绍的是这样两种。当你打开前辈书家这个碑帖的时候，你却发现这个墨字有很多种写法。我见过另外的老先生写，至少有三两个人，啊，前辈书家。这样写这个墨字也很漂亮，我有时候也是选用这种写法。注意看，这是上面是一样的，调笔起来，看，在这拐个弯，两横，这样写这个墨字，我觉得也很漂亮。再看一下，就这样的，比如说草书的笔墨两个字。就是这样写过来的，也很漂亮啊。但是呢，我们说这种写法呢不容易被认读，这种写法呢容易认读，或者是这种写法容易认读。因此我们介绍这几种，无非是这个前辈书家写这个墨字的五分之一甚至是六分之一，还有很多种写法，但是大同小异啊，基本是如此，大同小异而已。所以呢，希望大家能多掌握几种，但是首先要学会一种啊，把一种写熟，然后再说拓宽。如果你这种写不好的话，你会十种八种没什么意义。我们今天关于这个墨字的三种书体的介绍就暂时到这里。